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小伙伴们有没有听说过建国后就不许成精了呢？当然，这是人们编出来的玩笑话，但面对各种科学无法解释的东西，人们却又会不自然地往鬼神妖魔这方面联想。毕竟世间万物都是有灵性的。今天小编就给大家介绍一群石头精。在罗马尼亚的一个小村庄里，有这样一群石头精。单从外表看，它们跟普通的石头是没有任何区别的。然而却有个非常神奇的现象，那就是每逢大雨过后，石头的个头就会疯长，而且位置也会改变。因此每年都会有人专门来到这个村子参观石头，临走也会挑两块带回家留作纪念。有人做过实验，在一块石头原来的位置做上标记，过了段时间后去检查标记的位置时，石头便消失了踪迹。等找到它的时候，小石头早已经长成了大石头，而且挪到了一处阴凉位置去乘凉了。这个真是石头成精了。人们不禁好奇这些石头究竟是怎么做到这些的，于是切开了一块，切开后竟然发现石头内部有许多类似树木年轮的纹理，顿时看傻了眼，难不成这石头也有生命？对此专家们也没能给出合理的科学解释来。不过这样也好，如果世界上所有的事情都能用科学来解释，那生活里的奇闻异事便少了许多，生活中的乐趣便也少了。对此小伙伴们是怎么看的呢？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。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